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讲一个药，双黄连口服液。这个药非常常见啊，我们老百姓家里边常备的一个药物。双黄连口服液是用于风热感冒的，也就是我们说的上火感冒。它可以疏风解表、清热解毒，主要由3个药物组成：金银花、黄芩、连翘。那有的人就问了，为什么叫双黄连呢？还以为是2个黄连组成的呢。这个名字的由来呢是这样的啊。首先，双黄连这3个字是取了这3个药物里边的每一个字作为代表。首先，双是双花，也就是我们的金银花。金银花它是又叫双花啊。黄就是黄芩。连是连翘，所以叫双黄连啊。双黄连是金银花、黄芩、连翘每个药的首个字组成的啊。其中金银花、连翘既能疏散风热解表，又能清热解毒利咽啊。这2药是既能解表又能清理热啊，是表里酸解。而黄芩呢是清上焦之热，也就是清肺经的热啊，因为肺属于上焦嘛。3药合用啊，起到疏风解表、清热解毒的目的。这块实际上也是双清的作用啊，既清理又疏散表邪。用法用量1次2支，1天3次。小孩的话根据体重啊酌减。使用注意事项也是啊，忌食辛辣油腻生冷食物，服药期间忌食滋补性的中成药。对于慢性病者，比如说有心脑血管病、糖尿病、肝病、肾病的这些患者，要在医师指导下服用。服药3天内没有效果，请立即停药，尽快去医院就诊。体温超过38.5度的患者也要去医院就诊。好，双黄连口服液呢就讲完了，比较简单啊，就3味药物。另外，大家有想要中药电子视频的，请在评论区留言需要，我会给大家一一发送。OK， 我们下次再会。